1957年，毛主席来到青岛视察，海军司令员萧劲光得知后，打算邀请毛主席亲自检阅这支年轻的海上力量。然而就在这时，毛主席轻轻地咳嗽了一声，顿时引起一旁的周总理的警觉。他劝说毛主席：“您还是别去了。你知道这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吗？”1957年8月，青岛的海风送来丝丝凉意，这座美丽的滨海城市迎来了尊贵的客人。毛泽东主席与周恩来总理等中央领导来到青岛视察工作，恰逢海军计划再次举行盛大的海上阅兵仪式。这将是新中国成立以来规模最大的一次海上阅兵，对于刚刚成立不久的中国人民解放军海军来说意义非凡。海军司令员萧劲光得知毛主席在青岛后，心中萌生了一个想法。作为新中国海军的掌舵人，他希望能邀请毛主席亲自检阅这支年轻的海上力量。这不仅是对海军官兵的极大鼓舞，也是向全国人民展示新中国海军发展成就的绝佳机会。一个晴朗的上午，萧劲光来到毛主席的住处，在见面后，他恭敬地提出了邀请：“主席，我代表海军全体指战员，诚挚邀请您检阅我们的海上部队。”海上阅兵，毛主席眼中闪过一丝兴趣。虽然他曾多次检阅陆上部队，但海上阅兵还是第一次。当萧劲光进一步解释阅兵计划时，毛主席显得颇为动心。萧劲光详细说明了选择青岛举行阅兵的理由。8月的青岛气候宜人，不会太热，而且主席和总理正好在此视察，时机非常合适。他补充道，阅兵定于8月4日上午9时举行，届时将有水面舰艇编队和空军飞机参与。毛主席思考片刻后点头答应，眼神中透露出对这次阅兵的期待。萧劲光满怀喜悦地离开，立即着手部署阅兵的各项准备工作。8月4日清晨，青岛码头一片忙碌景象。萧劲光身穿笔挺的海军制服，站在码头上指挥着部队做最后的准备。远处传来汽车引擎的声音，几辆黑色轿车缓缓驶来，停在码头边。车门打开，周恩来总理从车上走下来，但令萧劲光意外的是，并没有看到毛主席的身影。看到萧劲光疑惑的表情，周总理走上前来解释道：“主席今天来不了了。我们刚要出发时，他咳嗽了一声，我发现他面色有些发红，可能是前几天游泳受了风寒，有些感冒。考虑到海上风大，恐怕会加重他的病情，所以我劝他留下休息。”萧劲光虽感到些许遗憾，但更多的是对毛主席健康的关心。他坚定地表示，一定会把阅兵工作做好，事后亲自向毛主席汇报阅兵情况。9点整，阅兵仪式准时开始。在萧劲光的指挥下，部队整齐列队，向前来检阅的周总理等领导敬礼。周总理微笑着走向部队，亲切地问候官兵们：“同志们辛苦了。”官兵们洪亮地回应：“为人民服务。”这一幕配合着海风的轻拂，构成了一幅壮阔的画面。随后，海上分列式正式开始。首先是水上飞机编队从远处飞来，发动机的轰鸣声在海面上回荡，激起人们心中的澎湃。周总理向飞机挥手致意，飞机则摆动机翼作为回应。接着，潜艇编队像巨大的海洋生物一样浮出水面，展示着中国海军的力量。看着这壮观的场景，周总理脸上浮现出骄傲的笑容。这支年轻的海军正在日益成长壮大，将来必定能够保卫祖国的海疆。萧劲光站在一旁，同样心潮澎湃。他深知，这次阅兵不仅展示了海军的实力，更向全国人民传递了信心。阅兵结束后，萧劲光如约前往毛主席的住处，详细汇报了阅兵的全过程。毛主席虽然遗憾未能亲临现场，但听到海军官兵精神饱满、装备日益精良的情况，脸上露出了欣慰的笑容。这次青岛阅兵虽因毛主席的一声咳嗽而有所遗憾，但却折射出领导人之间的深厚情谊和对彼此的关怀。周总理的一句“您别去了”，体现的是对毛主席健康的牵挂，也展示了新中国领导集体的风范。而这支在风雨中成长的海军，也正如那天展示的一样，以坚定的步伐向前迈进，成为保卫新中国海疆的重要力量。历史长河中的这一幕，不仅记录了新中国海军发展的重要时刻，更彰显了我们党的领导人始终以人为本、相互关爱的崇高品质。正是这种品质，引领着中国人民在社会主义建设道路上不断前行，铸就了今天的辉煌成就。